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勿惮改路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市容及肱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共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受，消灾解厄难苦障。蒙羞化疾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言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念化，亡灵得超生。王化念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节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君菩萨同赞耶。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耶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切除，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十叩首。一叩在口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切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声下凡施天蓝，中途有缘分，俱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明知会相求，开戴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26十手衣，56朝颜亦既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亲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亲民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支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成，大道推为天大。至尊至贵点灵台，运运开泰万象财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勿惮改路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
世荣及肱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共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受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切孽不残。诵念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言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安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切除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。1叩在口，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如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严驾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
兵，搭救猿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唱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在口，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钱训玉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愿上将以上诵诵经经功功德德功转成，功转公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回向于向于祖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回向向于于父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恳叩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海古古佛佛，，济公佛佛，济济公公活活佛，夜会菩萨，月月会会菩萨菩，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祈求战息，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世界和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祈求调雨顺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国泰民泰民安，安，自所自导，世所所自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圣昭慈格采昭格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尊勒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佛。。感恩师领任各位前贤，晚安。后学习到这里，感恩，谢谢。谢谢阿钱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和你个所有前贤晚安，感恩哦，感恩前领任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哦，简经理晚安，晚感安。恩哦，哦，组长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，感恩感恩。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诸前贤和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诸前贤晚安。